他们站起来。第9组请上台，第10组请准备。各位老师、同学，大家好。我是高一4的徐玉明，他是陈欣琪，他是邵长进。然后我们指导老师是李佳桦。我们这次要报告的主题是高雄地区商圈夜市机车停车收费政策的影响。为什么我们想要挑这个题目？因为夜市与我们的生活息息相关，然后人潮非常拥挤。所以那个机车机动性高，而且很容易停放，于是就是成为往来夜市的最佳人选。可是民众往往任意乱停车，此行为不仅破坏市容，甚至造成交通事故，危害到个人生命安全。所以高雄市政府为了因应这个交通问题，所以呢制定了机车停车收费的政策。我们想要更了解这个法律。所以呢，对此做相关的研究报告。研究目的：探讨造成实施停车收费的原因，还有已有实施机车停车收费与未实施的商圈夜市做比较。3、机车停车收费对商圈夜市带来的正负面影响。我们的研究方法：政策资料截取与初步分析。我们先从高雄市政府交通局网站查询机车停车收费的相关政策，并将它们整理成图表。2、地理时查，我们这样子能亲自体验该商圈夜市的人文特色，更可以记录当地机车停放的真实情况，进而检视该政策与实地的实施效能。3、问卷分析。透过问卷针对高雄市民做问卷调查，主要问题分别为：如何到达该夜市？对于夜市交通环境有何感想？是否知晓夜市停车收费与该夜市周边区域实施对此政策的看法？研究对象：商圈夜市是人与人交友的好去处。其中以北高雄的瑞丰夜市和南高雄的六合夜市最为有名，而我们挑选有实施机车停车收费的瑞丰夜市作为研究对象之一，并找寻同样有此政策的商圈，新崛江商圈和火车站商圈作为研究对象。瑞丰夜市位于高雄市左营区玉成路和南平路段，就在盛名家商附近。大众运输工具有公车和捷运。101年4月16日开始实行机车停车收费，收费的路段为玉成路跟南平路。然后每次一季次，然后一次就15元。另外还有出售300元月票和规划机票，提供给有需求的附近居民和附近店家。新崛江商圈，新崛江位于临近港都的5福2路人之街口，也就是文衡2路167巷，可搭乘公车和捷运到抵达。101年7月1日开始实施机车停车收费，收费路段为文衡1、2路、5福2路、新田路、林森1路。收费时间为周一至周日8时至22时，每次停放机车要支付15元，有出售300元的月票和规划机票，也是提供给附近居民跟附近店家。然后高雄市火车站商圈，高雄火车站位于高雄市三民区，是高雄市中心最重要的铁路车站，也是高雄都会区首要的交通转运枢纽。我们可以搭乘交通运输工具。然后
此商圈机车停车于101年10月1号开始收费，收费路段为建国23路，还有中山一路、九如2路、国外一路和前站及后站中国高架桥下机车停车场。收费时间为周一至周日8点至晚上的10点，每次停放15元，也有出售300元的月票跟规划机票，然后提供给附近居民跟附近店家。比较就是他们都算是机次的，而且都是15元。然后瑞丰夜市是17至22时，是因为那个瑞丰夜市的营业时，在瑞丰夜市营业时间，那时候人潮特别多。还有新崛江商圈是周一至周日8时至22时，也是依照它的营业时间做这个时间政策。然后高雄火车站商圈也是一样，周一至周日8时至22时。机车的特性具有体积小、使用成本低、机动性强，为高雄市民最主要使用的交通工具。但由于机车缺乏车体保护，造成高雄市交通事故机车死亡人数极高，被列为最高肇事危险族群。为避免周遭停车环境恶化，影响消防救灾安全，阻碍商圈发展，并给予周边住户优良环境品质，于是政府实施了机车停车收费政策。停车收费可有效地防止机车骑士随意停车，或使骑士们利用私人停车场的闲置空间，又或是改搭乘大众交通运输工具，达成节约能源及都市永续发展的目标。为提高大众交通运输工具的使用率，因此将拥有发达大众交通运输工具的商圈夜市优先纳入机车路边停车收费管理。由于此一政策的实施，商圈夜市周围大众交通运输工具使用率较过去频繁。就像这张比较图即可说明出，捷运的载客量有略微的提高。经实地探查后发现，本专题研究对象停车格多未停满，甚至几乎无人停放机车。我们针对此状况作出分析。周边大众交通运输工具多的商圈夜市，可以优先实施机车停车收费。停车格使用次数低有2种可能，第一种可能为民众善加利用大众交通运输系统，这表示机车停车收费政策成功的使民众减少骑乘机车，达到节约能源以及改善机车随处停放的乱象。第二种可能为商家提出的代停机车方案，此方案使民众不会因恼人的机车停车收费而不来此地消费。然而，此举代表政策变相的失败，因为商家的代停服务，民众不会减少骑乘机车的次数，也不会去搭乘大众交通运输工具，使得政府无法得到预期中的结果。而停车格使用多，并没有绝对的成功或失败。认为成功是因为市民们终于规规矩矩地将机车好好停放，解决市容杂乱、影响消防救灾等问题。至于失败，则是民众并没有选择放弃骑乘机车，转搭乘大众交通运输工具。已有实施机车停车收费与未实施的商圈夜市做比较，机车停车收费政策并不是每个夜市都实施，周遭的地理环境、交通环境等都需列入政策评估中。政策制定前将种种因素纳入考量是必要的。例如五甲的自强夜市和瑞丰夜市，五甲的自强夜市没有实施机车。那因为他们前面有做了一张比较表，直接来看他们的结论，他们认为正面的其实是有提高大众
交通运输使用次数，然后有改善那种随处停放。啊，负面是他们觉得说可能客源会流失，让附近巷弄交通更混乱。好，这是他们认为就是如果回应到他的研究主题所带来的影响。那先不管他报告没有讲到这里啦，哈，以目前这样子的一个结果来看，那回应刚刚他们的内容所呈现，其实有些东西可能要再补强一下。比如说像他刚刚讲到负面是可能造成附近巷弄交通更混乱，那可能在你的研究过程当中，怎么去呈现附近巷弄的交通是更混乱？你们有没有做这部分的调查或做访问？有没有？我们是有做那个问卷分析。好，那如果有的话，你可以再做得更具体一点，才能够导出你这个负面里面的2。那至于摊商客源流失是怎么来的，也要从问卷里头再讲得更清楚一点。好，那如果就整个研究来讲的话，他们能够实际上是这是一个延伸的跟生活环境有关的题目，然后题目也出来了，他们也去操作了，也有研究方法了。那我会建议你们在研究方法里面，因为 PPT 只有项目，可以再讲清楚一点，因为后面这整个东西怎么来是跟你的研究方法有关系，还有问卷内容要清楚。是哪些条目？那一些条目呢？如果你的问卷内容去做的那一些填写，那你再去把它归纳出来，分析归纳出来才能得到这一个。所以问卷内容一定要出来，大家才看得到。好，那最后呢，我来讲这个题目的意义哈。我觉得这个是不容易、不简单的，因为这是正在实施的，也是跟我们生活有关，而且一个政策下来会不会影响到很多层面？那如果以地理学来讲的话，就空间来看。交通的使用将会导向哪一个？是大家去做捷运的多，还是继续骑车？但是我找不同的项目去停呢？你会说这个是交通问题，其实它就会变成是地理的问题。我们想要在夜市附近把它的环境品质改善一下，那到底能做得到？会不会这个地方改善，然后其他地方又不好了？也就是说，政策呢所影响出来、所带出来的空间的现象是什么？这个是我觉得很实际、很应用的。那所以空间的那个影响，你可以尝试把它带进去。好，谢谢。好，要有对照。那第二个我要讲一下是，如果你已经说这是刻板，那我接下去要分析用什么方法来分析？我会在歌词里头去分析男女的主动性跟被动性，作为我去谈刻板跟颠覆传统的一个指标。所以做这种分析的时候，一定要有明确可看到的指标，以作为说服别人来接受你这个成果。那如果按照他们这样做下来，这样都已经做，只是我希望说前面再可以补一补。那我问你们，你们接受他们的研究成果吗？待讨论。好，谢谢，今天就。